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个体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旅非华侨工商联总会 Philippine-Chinese Commerce and Industry Overseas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 and Philippine 南安同乡总会 Philippine Lam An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 Metro Manila and four other areas will remain under general community quarantine until September 30. 国都区及四地区继续实施普通社区隔离至九月底。The government will shoulder the food and billeting expenses for healthcare workers evicted from their accommodations. 杜特地总统为卫生工作者在疫情期间遭歧视感到痛心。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is eyeing five hospitals for the phase 3 clinical trials of anti-COVID-19 vaccine manufactured by China-based Sinovac Biotech. 中国新冠疫苗有望在菲律宾五家医院进行三期临床试验。World Health Organization warns that no country can just pretend the pandemic is over. 世卫总干事谭德赛为重启经济和社会生活提出四点建议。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个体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旅非华侨工商联总会 Philippine-Chinese Commerce and Industry Overseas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 and Philippine 南安同乡总会 Philippine Lam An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 Somewhere over the rainbow, way up high, there's a...Winners are the cast and crew of Binondo. We have Ms. Rebecca, who shared the story of her uncle, and the directors and cast. Metro Manila and four other areas will remain under general community quarantine until September 30. 国都区及四地区继续实施普通社区隔离至九月底。据菲中网报道，八月三十一日晚，杜特地总统在电视讲话中宣布，从九月一日至三十日，国都区将继续实施现有的普通社区隔离措施。与此同时，布拉干省、巴达彦省、独卢万市和巴科洛德市也将实施普通社区隔离措施，而北兰老省的伊利甘市将实施放宽版加强性社区隔离措施，本国其余地区将实施最为宽松的放宽版普通社区隔离措施。菲律宾当局此前根据各个地区的新冠肺炎情况来宣布未来15天的社区隔离类别，而这一次是菲律宾政府首次宣布长达一个月的社区隔离类别。大明理事会主席及巴兰预计市市长奥利瓦雷斯表示，国都区各市长一致建议当局继续实施普通社区隔离措施，直至九月底。各市长的建议是，在不损害卫生协议的情况下，应该慢慢开放经济，因为菲律宾同胞的生活确实很艰苦。与此同时，为了进一步开放经济，并给予民众足够的时间上下班，当局正在考虑缩短宵禁时间，即从晚上十点开始，现如今为晚上八点至隔日清晨五点。大明理事会表示，
对于爆发新冠疫情的社区或街区，地方政府仍可以实施局部封锁措施。Cntv 综合报道。The government will shoulder the food and billeting expenses for healthcare workers evicted from their accommodations. 杜特地总统为卫生工作者在疫情期间遭歧视感到痛心。据菲中网报道，8月31日晚，杜特地总统发表电视讲话，称在新冠肺炎疫情期间，前线医护人员遭到他人歧视及房东逐出家门的行为感到痛心，并下令政府机构为受影响的前线人员提供住宿和餐食服务。杜特地表示，新冠肺炎疫情期间，卫生工作者在竭尽全力帮助这个国家，但却被没有良心的房东赶出家门，这让他非常难过。政府必须建立一种机制，帮助这些因毫无根据的恐惧而被赶出家门的医务人员。总统表示，如果再发生类似歧视的情况，医护人员可以直接打电话给国家抗疫政策工作组实施者卡尔利托加维斯的办公室。政府将试图寻找一个离工作地点最近的住宿设施，并提供简单的餐食服务，因为政府有义务帮助这些英雄。杜特地称，政府可以为卫生工作者租用酒店房间，并向本国新时代英雄保证，他们将受到体面的对待，以报答他们在卫生危机期间所做出的牺牲。杜特地还开玩笑表示，遭受歧视的医护人员可以将住所或房东的名字报告给他，他将公开批评他们。此外，如果这些人生病了，干脆就不要让医院收治他们。自新冠肺炎疫情爆发以来，杜特地总统就一直敦促公众不要歧视卫生工作者以及新冠阳性患者。与此同时，非卫生部警告公众和政府官员不要在社交媒体上公布新冠阳性患者的姓名及相关敏感信息，以免违反本国的数据隐私法。CNTV 综合报道。Former National Bureau of Investigation Director Dante Gierran named as the new head of the embattled Philippine Health Insurance Corporation. 菲律宾国调局前局长接任非健保公司总裁，促进行人事改组。据菲中网报道，8月31日，杜特地总统任命前国调局局长丹特吉然作为菲律宾健康保险公司的新负责人，并指示他立即对该机构高层进行人事改组。国防部长德尔芬·洛伦扎纳周一也向记者证实此事，并称杜特地总统是在与跨机构防疫工作组成员的会议上宣布这一任命。吉然将接替日前请辞的里卡多·莫拉莱斯，后者由于正在接受淋巴瘤治疗而辞去非健康保险公司总裁兼首席执行官的职务。杜特地在讲话中表示，吉然是一名律师，也是一名会计师，他必须在剩下的两年全力展开反腐斗争，把可以抓起来的人全部关进监狱。与此同时，杜特地总统还下令撤掉所有非健康保险公司地区副总裁的职务，无论其近几年来的表现。吉然在电视讲话中表示，他需要恢复民众对非健康保险公司的信任和信心，因为这等同于恢复对政府的信任和信心。此外，在解决该机构根深蒂固的腐败问题的同时，他也将致力于改善对人民的服务。吉兰自2016年以来就一直担任国调局局长的职位，并于今年2月正式退休。国调局负责人目前暂由迪斯托担任。CNTV 综合报道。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is eyeing 5 hospitals for the phase 3 clinical trials of anti-COVID-19 vaccine manufactured by China-based Sinovac Biotech. 中国新冠疫苗有望在菲律宾5家医院进行3期临床试验。据菲中网报道，8月31日，非卫生部副部长维基尔表示，菲律宾当局计划在5家医院进行中国医药公司北京科兴新冠疫苗的3期临床试验。这五家医院分别是菲律宾总医院、圣拉扎罗医院、重阳医院、热带医学研究所以及维森特索陀医学中心。跨机构防疫工作组此前已经认证五家新冠疫苗生产商及研究机构的资质，其中包括北京科兴。维基尔在发布会上表示，北京科兴的新冠疫苗已经完成2期临床试验，
第三期临床试验正在巴西等国家进行中，本地制造商也在为该疫苗在本国进行三期临床试验提交申请，双方已签署疫苗的最终保密协议，而卫生部的疫苗研究人员正在审查相关结果及数据。三期临床试验指的是对疫苗进行安全性和有效性的大规模测试，涉及的参与者规模可达上千至上万人。菲律宾政府目前正在与16家疫苗生产商及制造商进行谈判，以在第一时间获取新冠病毒疫苗。一位知情人士表示，中国政府已在7月底宣布正式启动北京科兴新冠疫苗的紧急使用，该计划旨在为医务人员等高危人群接种疫苗。 Cntv 综合报道。The city government of Manila has offered 100,000 pesos to barangays, which will have no new COVID-19 cases in the next 2 months. 若区委会在未来两个月无新增病例，将获得马尼拉市政府奖励10万披索。据菲中网报道，为了遏制菲律宾首都的新冠疫情，马尼拉市长莫雷洛8月31日透过社交媒体宣布，未来两个月，从9月1日至10月31日。该市区委会若未录得新的新冠肺炎病例，该地方政府将获得市政府10万披索的补充预算作为奖励金。马尼拉当局已经为此举措预留8960万披索的预算。莫雷洛对该市896个区委会官员下发挑战，目标是在未来两个月对所辖范围保持零新冠感染率。他希望此举能够激励各个区委会官员，因为遏制新冠病毒的传播不是一个人的努力，是需要每个人都付出努力。莫雷洛表示，马尼拉市卫生局办公室将积极验证所有区委会级别的新冠数据，除了颁发奖励金外，当局也将向表现出色的区委会官员颁发表彰证书。与此同时，莫雷洛市长还宣布，该市的宵禁时间将从9月1日起改为晚上10点至隔日凌晨5点，该市的网吧和体育健身设施也将被允许有条件恢复运营，人数上限将被限制到场地容量的30%。马尼拉当局将允许体育设施恢复仅限于非接触式运动和其他形式的锻炼，例如步行、慢跑、跑步、骑自行车、游泳、网球、羽毛球、马术、射击和滑板运动，而且只能在室外进行。健身房将被允许恢复个人锻炼课程，但严禁两人或多人的健身群组。另一方面，网吧将被允许恢复运营，前提是他们的设备只可用于工作或学习目的。鉴于该市已经调整宵禁时间，莫雷洛鼓励商业机构从9月1日开始调整其服务或营业时间，以满足民众在各个时段的需求。 CNTV 综合报道。Coming up next. World Health Organization warns that no country can just pretend the pandemic is over. 世卫总干事谭德赛为重启经济和社会生活提出4点建议。广告之后马上回来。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with Public Ball on CNTV, 菲中新闻台。This portion is brought to you by 有利东方旅游有限公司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JQ International Construction Incorporated 吉桥国际建筑有限公司高层大厦建筑公司重合同守信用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
World Health Organization warns that no country can just pretend the pandemic is over. 世卫总干事谭德赛为重启经济和社会生活提出四点建议。据新华社报道，世界卫生组织总干事谭德赛8月31日就疫情期间各国重启经济和社会生活提出四点建议，尤其强调应保护老年人和其他基础疾病患者等弱势群体，尽量减少他们的新冠病亡率。谭德赛在当天的记者会上表示，世卫组织完全支持重新开放经济和社会的努力，但希望这一切都能安全地实现。任何国家都不能假装疫情已经结束，新冠病毒极易传播，且对所有年龄段人群都可能致命，目前大多数人仍然容易感染。他表示，各国对新冠病毒传播控制得越好，就越能重新开放经济和社会生活，而没有控制的开放只会导致灾难。他就此向所有国家、社区和个人提出四点有关控制新冠病毒的建议。首先，应防范会扩大病毒传播的活动。许多国家的疫情爆发常与人们在体育场、夜总会、宗教场所的活动以及其他人群聚集地方有关。出现严重社区传播的国家或社区可能需要暂时推迟这类活动以减少传播。其次，应保护弱势群体，包括老年人、基础疾病患者以及提供社会必要服务的工作人员等，减少他们的新冠病亡率。第三，个人在疫情中必须发挥作用，采取保护自己和他人的措施，比如与他人保持至少一米的距离、勤洗手、戴口罩等。第四，各国政府必须采取有针对性的行动，发现、隔离、检测及护理新冠病例，并追踪和隔离病例接触者。如果各国采取临时性和有针对性的干预措施，就可以避免实施大范围的居家隔离。Cntv 综合报道。 Germany and France call on EU member states to issue unified travel recommendations. 疫情防控不同调，德法呼吁欧盟成员国颁布统一旅行建议。据中新社报道，随着近期欧洲多国新冠疫情出现强势反弹，一些欧盟国家再次收紧防控措施，限制疫情高发区的游客入境。对此，德国和法国联合向欧盟成员国发出呼吁，希望在边界封锁问题上采取统一行动。据报道，为控制新冠疫情蔓延，欧洲多国近日已开始划分疫情危险国家和地区，并各自按颜色划分其他国家的危险程度，实施非对等限制措施。英国率先将西班牙划为危险国家后，目前已将法国、比利时、瑞士等国划归入境隔离国家。继英国之后，克罗地亚宣布了类似的边境防疫管理政策。之后，欧洲诸多国家开始以相同的措施限制英国游客。近日，德国旅游建议已将比利时部分地区以及西班牙的大部地区、法国巴黎及马赛等地列为危险区域，比利时则单方面将法国巴黎、马赛等部分地区列为红色危险区域。匈牙利则宣布，从9月1日起，对除本国居民外的旅客再次关闭边境。尽管匈牙利一再表示该国是绿色区域，但欧盟一些国家已将匈牙利列为红色区域。意大利则将西班牙、克罗地亚、希腊、马耳他等国划为危险区域。上述国家游客入境必须接受病毒筛查。为了避免欧盟边境管理再次陷入与第一波疫情相似的混乱局面，德国和法国向欧盟倡议，并呼吁欧盟成员国采取统一行动，制定统一边境管理标准和旅行建议。预计欧盟科学委员会近日将协调成员国，协商颁布统一的旅行建议和边界管制政策。CNTV 综合报道。The head of the World Trade Organization, Roberto Azevedo, has finally stepped down from his post. 世贸组织总干事阿泽维多正式离任。据新华社报道，世界贸易组织总干事阿泽维多8月31日正式离任，他表示将继续支持多边贸易体制。阿泽维多当天在社交媒体上表示，担任世贸组织总干事是自己莫大的荣幸。多边贸易体制是全球和平与繁荣的基本支柱，在今后工作中，他仍将继续支持多边贸易体制。
阿德维多强调，基于规则的贸易体系有助于在国际经济关系中建立秩序和提高可预测性，有助于推动投资、经济增长和创造就业。阿德维多指出，世贸组织的改革进程必须继续下去，要让这一体系持续回应国际社会的需要。他同时表示，国际合作并非易事，但对于当前这个彼此关联的世界来说是必要的。世贸组织当天在社交媒体上向阿泽维多道别，并感谢他过去七年作为秘书处负责人以及代表该组织所做的工作。今年五月十四日，阿泽维多意外宣布将于八月三十一日正式离任，提前一年结束任期。世贸组织六月八日启动对其继任者的遴选工作，目前得到提名的八名候选人分别来自墨西哥、尼日利亚、埃及、摩尔多瓦、韩国、肯尼亚、英国和沙特阿拉伯。鉴于新任总干事的遴选工作仍在继续，成员也未能就代理总干事人选达成一致，世贸组织正式进入无组过渡阶段。Cntv 综合报道。下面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天气。Zambales, Bataan, and Occidental Mindoro will have cloudy skies with scattered rain showers and thunderstorms due to southwest monsoon. Metro Manila and the rest of the country will have partly cloudy to cloudy skies with isolated rain showers. 大明区今天的温度是25到32度，必要是16到23度，苏武市26到33度，达沃市25到34度。And that is your latest weather forecast. 我是 Candice Dan 陈静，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广告之后还有华晨新闻，请不要转开。On public board on CNTV. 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旅非华侨工商联总会 Philippine-Chinese Commerce and Industry Overseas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 and Philippine 南安同乡总会 Philippine Lam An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在当前形势下，只要顾客购买500比索以上，皇庭海天酒楼将提供免费送货服务，让顾客们可以在自己舒适的地方享受他们的招牌菜。皇庭海天酒楼使用他们自己的骑手或 Grab， 顾客可以致电离他们最近的分店。Kaisa para sa Kaunderan Incorporated held its 33rd anniversary Zoom celebration last August 29. 8月29日，菲律宾华裔青年联合会线上视频庆祝成立33周年。菲律宾华裔青年联合会8月29日通过线上视频的方式举行别开生面的成立33周年庆典，与会者共94人，除了该会的董事和会员，还有各界嘉宾云集，包括非驻华大使知道仙泰罗马纳、商总理事长林义庆博士以及多名国内外顶尖学者、教授、华人研究专家等。华裔青年联合会会长王元培在致欢迎词时感谢各界这一年来的支持和帮助，并报告了华裔一年来的各种公益活动。华裔创会会长洪玉华在讲话中说，33年前华裔青年联合会在全国记者会成立，背后的推动力是伊莎人民力量革命后的经济危机。洪玉华说，华裔多年来不间断地服务国家与社会，在反绑架运动上站在最前沿，并得到了全体华裔飞人的信任和支持。多年来成立了华裔文化传统中心，并通过发展项目为菲律宾人和华裔搭桥牵线。在过去5个月，华裔文化传统中心募捐了超过1亿披索的个人防护装备和5000万披索捐款，全部用于协助国家对抗新冠肺炎疫情。其主要合作伙伴包括国家服务杰出妇女基金会、非国立大学医学基金会、
爱德基金会香港总会和南京分会，施工其特使的上好家公司和恢复治安运动。财政委员会主任蔡静梅做捐款报告，计划委员会主任蔡珊珊做抗议活动报告，秘书长刘家宝介绍华裔职员，博物馆委员会主任庄玄良主持切周年蛋糕仪式，副会长曾新华致谢词，庆典在竞猜游戏中圆满落幕。 Cntv 综合报道。 The Filipino-Chinese Community Calamity Fund donated rice to indigent families in Quezon City through the coordination of Companion with the Poor Incorporated. 华社救灾基金通过 CWTP 向基顺市逾千贫困户赠送大米。华社救灾基金于8月19日上午10点通过 Companion with the Poor Incorporation 的全力协助，向基顺市巴亚达什苗龙崖的逾1000户贫困家庭赠送一批5公斤装大米，缓解他们的困境。当天由 CWTP 执行董事 Rayo Armas、 法务总监 Rainier Chu 律师和 Bartolome Varianiano 牧师等代表亲赴商总接受该批赠送物资。移交仪式由商总副理事长施东方博士、秘书长严长江博士、董事兼外交主任马尼拉华驻中心副主任施超全、董事兼清河主任施清伟、秘书长助理陈光灿和福利秘书郑万杰等代表主持。 CNTV 综合报道。以上是 CNTV 新闻的全部内容。 You can also catch today's newscast on our Facebook page, YouTube channel and our website at www.chinesenewstv.com. 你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 CNTV Philippines。This program wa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个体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旅非华侨工商联总会 Philippine-Chinese Commerce and Industry Overseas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 and 菲律宾南安同乡总会 Philippine Lam An Association Incorporated